部的学生啊，整天念台语、看韩国语，要变学电了啊！赶快上你的国文课啊！你说学电是那个单车捷径费只有台大1/10的 NCKU 吗？对啊！就是那个最不成功的错误大学啊！好了，我们台湾系、中文系也上国文课，你们这些工学院的 PK 啊，也要上国文课了。好了，那个罗宇梦怎么上？我们三字经开始了，可以吗？我可是多来，怎么可能会念这些三字经呢？啊，你们每个人都想上金佩老师的课。金佩老师很辛苦他一学期要上那么多人的课，太累了啦。我们三字经来前面几句，三个字，回家背啊，自由下课，老师要去看医生了。同学们，你们觉得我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算了，你们也不知道，那我现在睡个午觉好了。不要擦了，擦啊！原来是充血的部分啊！同学们，你觉得他是谁呢？我就是那个，每当 Dora 在做 A 梦的时候，就是我 Dora A 梦出来的时候啦。原来是 A 梦啊！A 梦，我不会背三字经你可以帮我吗？可是大雄，我可是不帮的哦。Who cares？ 这没说什么东西还不来帮我啊？好了，既然都这么说了，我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可以帮助你吧。读书计划表，我看一下在你考试之前，还有一个0学分的探索台南你都念不下去了，不如出去走走，吸收一点人文气息，搞不好还能塞到一点分数呢。Great, let's go！ 任意门，路人一人，我在洗澡好恶心哦！怎么会有人在这洗澡啊？ What the fuck！ 再看一次好了。一块。是那个有梅毒的成功湖哎呀，我的三字经。你们丢的什么普物实验考验我啊？不能是三字经啦。你们每次都丢这种诡异的东西，要不然就丢一些手信啦。人家都没有时间洗澡了，你们很过分好啦，给你们个机会，你们刚才丢的是简单版的三字经呢，还是这个有点重的一般版三字经呢？还是我嘞？我要你。那我有点忙。等，同学们，你们说该选哪个呢？That's right， 那我就选湖州处女神吧。哇，你们好诚实哦，那2个都给你吧。都不要再吵我洗澡了。那我们当然是只要简单版就好了。同学们跟着我一起念：咖喱呀，咖喱呀，辣了。哇，看起来大家都会了呢，那我们就准备去考试吧。任意门，奇怪。操你妈！我就说我不要再洗澡给大家看了嘛！好了，再开一次啦。奇怪。
上次医生说啊，这个有点难好啊，大家忍耐一下。那个左边那个朵拉朵同学哈，就是你，上次《三字经》背的怎么样？人之初，性本善，下2句背来听听。咖喱呀，公傻小，干你娘！你再讲一遍。咖喱呀，那公傻啊！他妈的，好好不念，叫你念书不念，瞬间好了没有？好好念书不念，干什么东西呀？干你娘！他妈的，3个字也不会，瞬间没有。打我干嘛啦？老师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到。同学们，我都听不到，你觉得我该怎么办呢？哎呀，你们都不知道，那我召唤 A 梦好了。不要了，不要再插了又在召唤我啦。A 梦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到。我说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拉了应该是我太小声了，等我一下哦。大神功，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？我还是听不到那应该是他耳朵有问题啦，再等我一下哦。嘿嘿，大耳朵！哇，我听到好多声音啊！A 梦，你看我听到什么？让我们欢迎 A 笑。装快！我觉得我们可能不太适合什么不太适合啦？我觉得我们的价值观上面不太一样什么叫做价值观？你说我们主人话好不好？我指的是你只有星星肠，但我要的是德国大香肠。你看，你讲的只有爱情，但我要的不止这些而已。我觉得我们可能不能在一起了等一下，这是我的枪。你不能拿走枪，你会害我性格大变。奇怪，今天怎么这么多人在访山？我想起我的呆呆，还是来看点单身狗爱看的 video 好嘞。澳门首家线上赌场上线了，吉祥坊娱乐城，性感荷官在线发牌。这部好像不错，有我的假香风。怎么会跳出广告？我有看 AD 布拉克呢。怎么关不掉？怎么关机了？该不会是总督了吧？怎么办？我想起来了，呆呆之前有跟我说，有一个人叫小张，他非常的会修 computer， 那不如我们来打电话给他。computer 吗？没有。
电脑也老了，换一台新的呗。奇怪，怎么发不动？我再给你一次抢丝。算了算了，这台破车我用走路都比你快。好，慢走。哎，就你男朋友这条带啊！我就戴安全帽啦。老公，那我们也去约会吧。哈？这样子我不是也要戴了吗？下来。我说的是戴安全帽啦。怎么那么久？还是来看一下，等下买什么 computer 好嘞？不好意思，蛇，你泼到我呢。哎呀 ，baby， 你泼到人啦！看啥小啦？我没有在砍你，是你瓦特泼到我，所以你要给我满你。你这么写的讲啥啦？啊？还要我再说一次吗？是你错，不是我错。抱歉，我们赶时间，先走了。抱歉，抱歉。奇怪，台湾人怎么这么没有礼貌？不过后面那个妹妹长得很像我呆呆。生气不会开灯了。请握扶手，站稳踏阶，加手保护地，卡卡开。baby 呀，我明天要去见你爸跟林母啊，我买的东西不够好，他们会不会觉得我很气，很不好这样子？哎呀，没事啦。要是出事的话，我罩你。好了，走了。又是那个妹妹。啊！我在3楼，马 K 在10楼，Esther 给我鼓掌。我也太衰了吧！终于到嘞！来看一下我刚刚看到的 computer 还有没有好嘞？听说林母啊最近很缺套子。哦，套子。对啦。我好像比较缺。讲什么东西啦？我是说手机套子啊。套子，你想买套子？跟你讲不清楚啦，我还是买别的好了啦。好像是这台电脑。我要先看一下，看影片会不会宕机。澳门首家线上赌场上线了，吉祥坊娱乐城。大腿怎么这么酸？
错还是我错？你再跟我讲一次。不好意思，你错还是我错？你给我过来，过来！现在是要打架是不是？好啊硬高低啦，来呀！好了好了，老板，我要买这个。你们别打啦！要打的话，到654去打。今天要买的东西也都买好了，我们就先走吧。好了，走了。要注意点啊！真的很奇怪，那个是什么很凶的台湾人？还是来买 computer 好嘞？哎，我 computer 不是放那里，怎么不见？不见了。今天就要买3个哑铃，买那么多个要干嘛啦？不然你也来一起练呢？这样你晚上会比较最近的你好像不太靠谱哦。哪有啊？现在这个1夜3、4次的好不好？好啦，别聊这个了，我们快走。哎，地上怎么有个箱子啊？哇，1夜7次，不错哎。哇，吃一颗好了。收住哦。老公你好，老婆，我肚子痛，我先上个厕所。这个盒子是不是哪里怪怪的？1夜7次，腹泻，老公。拍谁啦？我不是故意的。算了，看你一脸 dick face，不想跟你计较。伤心。老婆。就是你呆呆，你赶快还我的枪！你看我从原住民变成新住民。说小了。因为是我外国朋友啊。你竟然敢打我！还敢还手啊！多小！老公你好吗？老公。
奇怪啊！我这边在哪里拖这台车啊？这东西碎成2半，叫我看啥小啦？那你现在有空了吗？没空，我要看报纸。这报纸上这机车的车牌跟这个长得这么像啊！报纸变成这样，这叫我看什么啦？看报纸啊！那你现在有空了吗？没空啦，我要睡觉。爸，你现在有空吗？我有事情找你谈。儿子，我跟你讲过多少遍，我是妈妈。妈，跟你讲多少遍了，我是女儿。好啦，这不重要。你现在到底在干嘛？哦，我在健身啊，你看不出来吗？那你的手是怎么回事？这是职业病啊。好啦，总之我要跟你们说的是，明天我男朋友要来请你们吃饭，拜托你们给他一点面子，收起你们平常的这副德性。没问题，是不是啊，老婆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哎，好啊，包你啊。你们明天这样，到底行不行啊？喂，baby 呀、我现在在高速公路上塞车啦，啊，我在20分钟后去接你，你准备一下。好，我准备一下。爸妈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是的，船长。太小声了。是的，船长。哎呦，爸妈，我能叫你们要收起这副德性了吧？啊，算了，记得等一下不要刁难我男朋友哦。没想到你来到这一天了。对啊，没想到这一天来得这么快。什么这一天？你不是要出家了？对啊，为你的嫁妆都准备好了呢。哎呦，爸妈，你们根本就没有在听我说话嘛！拍谁啊？刚刚路上塞车迟到。哎，啊，恁母啊？我在这啊。哎，啊，恁老爸嘞？我是爸爸。奇怪，两个都难说。哎呦，爸妈，我在跟你们说什么？好，算了，我们赶快走吧。走啊，走啊。职业病，然后到底。哎，跟你们讲哦，听说这间餐厅很有名啊，啊，你点什么他就给你什么样的享受。什么意思啊？哦，问那么多干嘛？赶快点餐啊！那我要点点看这份初恋。哎，这道菜挺酷的，我点这道好了。哎，剩你了，快点！
那我就点这一份多人混战好了。是这么重口味哦。好了，我去帮你们结账了。爸妈，我再提醒你们一次，等一下，不要给我乱哦。放心，女儿，我什么时候没让你丢脸了呢？老公你讲错了啦！对吼，没差啦，反正你们都懂我的意思嘛。好了，赶快开动了，开动！啊，你们交往多久了？我们呢今天第5天了。你一次都多久啊？我一次都30。哎呀，我问的不是这个，我是问你一任女朋友都交多久？讲清楚了，这是我初恋啊！我是想说有多久走多久。讨厌啦！哎呦，讲的好像你也爱我女儿一样。那你陪我女儿的时间长吗？除了跳降、钓虾、打卡、假婚、广告之外的时间，都在陪她。哎呦，讲的好像蛮长的哦。哈？长？什么都现场？我这样了。爸，你不要乱听啦！老公，我前几天不小心在地上乱捡西药吃，我去趟厕所。抱歉啊，我们老公就是这样子啊，可能脑袋也装死吧。没关系啦，我可以理解。配顿饭怎么那么难呢？长得丑就算了，家人还这么鸡巴。吃完这顿饭，我赶快滚好了啦。哎，这不是呆呆跟我说非常好吃的那家restaurant吗？可惜我们 broken 了，哎，只能自己来吃。来看一下 menu 好嘞。哎，那不是长得很像呆呆的妹妹吗？啊，她旁边怎么坐那个很凶的台湾人？不行，我要找她算账。哎，你上次撞到我怎么算？你现在是想怎样啊？不好意思，我就是要一点 money 嘛。你再给我讲一次，讲。我要一点 money。你快过来啊！我跟你讲，我有传家私啦，你有无啦？哈？什么是家私？哎，我的枪！我现在跟你说了，给你2个选择啦，姑娘或者钱啦。哎，对，你卖激动啊！来，我跟你讲，天会黑，人会变，3分情7分骗。等我让人来，再带你浪迹天涯。我跟你说了，他是不可能回来的，你还是跟我们这种勇士比较好啦。妈，我可以跟他在一起吗？他好像比较能保护我哎。随便你，你高兴就好啦。哎，你为什么都不看他一下？不要看他，为什么看他看一下啦，看一下啦。谁不是我的初恋吗？抱歉，你认错人了啦。不可能，我的祖灵都有跟我说的。但我已经是人妻了，瑞凡，我们回不行了。可是当年的错，我都已经改进了。我已经把冰箱里的星星肠全都换成德国大香肠了。我终于知道我想要的是什么了。但是你已经有我的女儿了，
妈，其实没有关系的，我一直都想要再试试看，多人混战。